我从来就没有感觉过真正被人爱，但中远从来都不吝啬对我的爱。志霞，我会永远的爱着你，直到生命结束的那一天。和他在一起的感觉很幸福，他就好像是像个无忧无虑的小精灵。我希望你跟他一样。人与人之间怎么会有那么多复杂的感情？只要能跟中远在一起，即便是受伤，你都会觉得他是幸福的，是吗？不要再提叶可，永远不要再提这个人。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家庭和友谊变成了一个矛盾点。如果你真的爱，不会让我伤心，会把我当成你的唯一。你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没有变。你知道他有多在乎跟你两个人的这个家吗？爱和恨本来就不是对立的情感。因为我太爱你，所以我病，我已经变成了我最痛恨的那个人。如果说我被爱情蒙蔽了双眼，你也会被友情蒙蔽双眼。是我们过分了，对吗？他也为我做过很多很多事情，为什么你们都看不到呢？如果我们两个人之间注定只有一个人幸福，那么我希望那个人会是你。如果你在黑暗中，那我就会一直等，等到阳光照进你的生命。